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梦幻厨房。今天又来跟大家分享一道美味的食谱。这道食谱的配料是我精心挑选出来配搭的。由于吃过不同道地的美食，所以这道食谱有一个好吃的秘诀，就是加了小辣椒，别有一番独特的风味。所需食材有 Carnation 牌子的蛋奶、牛油、小辣椒、炸鸡粉、咖喱叶、鸡蛋、6只鸡腿肉。所需的分量我会写在留言下方，你们可以去参考一下。首先把鸡蛋倒入鸡肉里，搅拌均匀。将鸡肉裹上炸鸡粉备用。我们现在来准备锅，开中火，将适量的油倒入锅里。当锅开始有一点热气冒上，说明温度已经可以。这时候可以放入裹上炸鸡粉的鸡肉去炸，记得翻面。将鸡肉炸至双面都已经是金黄色，就可以把鸡肉拿上来放入碗里备用了。接下来将锅里的油全部倒出来，放在一旁冷却。把牛油放入锅里融化。开中小火，加入咖喱叶炒香，就可以把小辣椒加进去爆香一下。陆续加入蛋奶，把它煮滚。过后就加入炸好的鸡肉块，均匀的搅拌就可以盛出装盘啦。不到30分钟的一道美味晚餐就完成啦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点击订阅和把小铃铛打开。点个赞和分享哦，我们在下一期的影片再见哦。